现在刘文丽不仅用她掌握的各种外语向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介绍北京的变化，还和林波一起参与到更多的公益活动中去，帮下岗工人老陈开启了专对外国游客的租车店，还成了老陈的英语老师。 Deposit 这个钱的话是什么？你要是正规的字儿 Money 你要如果说那个一般的按照这样的钱，就是一般的说 Cash 对对对。在刘文丽的帮助下，老陈租自行车的生意越做越好，周围开茶叶店开饭馆的看着眼馋，全都找刘文丽来了。而刘文丽也是来者不拒，为这一条街的店员免费培训英语，而且很多店面的多语招牌也都是出自刘文丽之手。刘文丽以自己的方式热爱着她生活的这座城市。2008年近在咫尺，刘文丽依然穿着她帅气的警服，在万春亭向老外介绍着新北京的变化，依然和林波一起进入各个社区，给北京市民讲通俗好玩的英语课，教老百姓讲简单实用的奥运英语。他所做的一切也都源于一个老百姓朴实的理由。我跟上了，哎，2008奥运会给我带来这么大的，我呢也会干更多的事儿来回报咱北京2008。想想这个，心里觉得值。刘文丽的故事啊，在我们的青城，在首都吧，广泛传播。越来越多的我们的志愿者，我们的首都市民被他感染，在不断的学习奥林匹克知识，学习外语知识，提升自己的服务能力，来努力展示首都文明市民的形象，来提升首都的文明程度。日后刘文丽一有空就会来到公园，一是与老外聊天提高外语水平，二是带动周边的人一起学外语。更多人看来外语这东西不难学，好玩，像刘丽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第二，我的会我多种外语，咱服务咱北京2008。牛奶，他只有高中毕业，却会说13种语言。那时候看美国还老学习美国那前两天那调，嘿，我 want forget about it。他是一名警察，却成为了雅典奥运会火炬的传递手。奥运圣火这种精神，激励我人生。北京卫视纪实天下为您讲述民警刘文丽征服13种外语的故事。他是憨厚，全广受益。组委会执委魏继忠时空连线与您畅谈奥运以前。刘文丽是一个普通的警官，不过他正在学习英语、法语和德语。他最大的志向就是能成为一个双语警官。他正准备着代表北京的西城区参加英语比赛。接下来上场的这位警官可是相当厉害，他会说10几个国家的语言，你相信吗？不要走开，下面的内容更加精彩。我都害怕，这胆量非常大，敢各种各样的台全都央上。好的，那大家知道吗？在今天的这个比赛过程中呢，有一位特别的来宾来到了我们的这个比赛现场，他就是北京市一位学英语的可以说是明星级的人物，我们的学英语甚至是学各种语言的优秀警官刘文丽。 Let's welcome。 Thank you. OK, he can speak. 这位警官非常的神奇，他是北京第一位双语警官。当然说双语委屈您了，您是不是给我们先来一段才艺展示，刘文丽先生？好嘞，好。您看是坐着还是站着？您怎么舒服怎么来。行。Hello everybody here. My name is Liu Wenli. You know, just in the north of the Forbidden City, where there are two parks, the Beihai Park and the Jingshan Park. I'm just up there. You know, the foreign visitors there from around the world. I want to be a perfect police officer to serve them. So, stay down, please. Stay down, please. 哎呀，真是了不得！你说有这样的这语言的功力，13种国家的语言他都会，那么可以迎接4面8方的这些宾朋了。大家好，西城公安分局北海公园派出所民警刘文丽。口音是非常标准的北京口音，他的身份非常特殊。大家看啊，有一个胸牌，双语警官。双语警官，这个双语指的是，能说英语、法语两种语言。您比中央台主持人强多了。不敢当。2008做出更大的贡献。
北京市民讲外语办公室的一项调查显示，北京市常住人口1423万人当中，外语人口为364万，占25.6%的比例。其中18岁以上外语人口为294万，18岁以下外语人口70万。您看看，眼下为了迎接2008年奥运会，咱们北京市民学习外语的势头是更加火热了。有很多像刘文丽这样的普通人呢，都是在工作之余自学外语的。他们希望到2008年呢，可以用自己的言行来展示最美的北京。是北京市公安局北海公园派出所的一名警官，他的工作就是在北京景山公园万春亭执行勤务。虽然只是一名普通的警官，但是相信来过万春亭的游客都会对他印象深刻。就是我觉得同时这个地儿是我宣传中国宣传奥运的窗口，比如我看到北边指一下奥运村什么的，好多朋友问我说那个鸟巢在什么位置，我现在我跟他们说就是在五环路边上，我经常就给他们指，我说就在那个地方呢。 The construction just going on as a big body to Chinese government as a magnificent there。 然后他们一听完以后，我说他们就是觉得北京整个都变了。他说他，我记得外国朋友说最多一句话就是 The Beijing is changing so fast。 刘文丽的家住在北京市的老城区，下班之后的头件事儿通常都是练习外语。从收录中国国际广播电台的英文广播开始，这些年来刘文丽积累下来的外语磁带不下百盘。现在刘文丽可以熟练地用英法德三种语言，并且可以用日俄西班牙等十种语言进行日常基本对话。作为会讲多种语言的警官，刘文丽早就成了新闻人物。